从今年的3月份开始，美国劳工法增加了新的条文，而这些变动对于最新的劳工法海报会有什么样的影响跟调整呢？在今天的我该怎么办系列报道当中，华新保险的专家现在就要为观众朋友解说2013年劳工法海报的最新变动。因为我们就是2012年的年初11月份的时候，我们已经印那个劳工法海报，已经送给就是我们全部的客人就自动寄出去了。然后现在3月份的话，有3个部分是有更改的。那海报上面已经有了，只是说里面的小细节有更改，就是 family leave 的部分，你 family pay leave 的部分，还有 pregnancy 就是孕妇的部分。还有 discrimination 的部分，就是种族歧视。我们的旧的海报上面已经有这3部分了，可是说因为有一点改变的时候呢，我们有重新印新的海报，然后就全部送给客人这样子。自动我们的客人，我们自动会寄出去就是了。如果说不是我们的客人的话，刚刚也要索取一份新的最 update 3月份的海报的话，欢迎跟我们联络，没问题。看问题找答案，我该怎么办系列报道，咱将在星期六晚间为观众朋友详细解说商业责任险的内容，也请您尽情锁定了。